好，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女儿又咳嗽。哦，那个现在啊，那个智能飞行飞得很低啊，那个低到也就一层房子高或者两层房子高，很低很低啊。是智能飞嗯行物在飞的时候啊，就扰动了空气啊，空气嗯空气在波动啊，在震动啊，震动的时候就是一会儿空气把它拉进来，一边把它压进气就呼吸道那边啊。不平稳的时哦候，就一会儿拉进去，一会儿退出来，就引起了咳嗽啊，是气流引起的啊，不是感染什么之类的，气流引起的啊。这个谜一解开就心情解开就好了啊，是气流引起的，反正现在就飞得很低很低啊啊。好，好，好，那就跟您那个